文贵和所有的战友们一起，为全世界人民，特别是身处危难之中的美国人民、香港同胞、台湾同胞、西藏同胞和全中国人民一起来为他们平安健康祈福。我听说有人有西藏人什么发公告说郭文贵关于西藏的什么什么事儿，说别胡说八道了，你谁狗屁代表西藏啊？西藏啊，你代表个屁西藏你！一帮子西藏的也一帮子叫西藏贼你滚一边去垃圾！你这帮东西，你声明个屁！你救过一个西藏人吗？你为西藏人干过一件好事吗？一帮骗子，跟英提是一帮一样的东西，还动不动就发声明。你给共产党发个声明去！多少西藏人民被蹂躏、被强奸、被杀害，你咋不发声明啊？这混账东西！西藏不是你们家西藏，你少给我来这一套。我们不在乎你这些狗东西，知道了吗？你上一边待着去。还什么动不动发声明，跟那个英提是代表新疆人民，你代表新疆人民吗？一帮混账东西！新疆和西藏都让你们这帮人给毁了，没你们这帮极端主义者，怎么能让共产党杀那么多人？你没有本事保护你的这个同族，你就不要再惹祸上身那边你的同族被你害死、烧死、自焚，你干什么了？不要脸的东西！还什么新疆人、西藏人发什么信息？你滚一边待着去！你算个屁！你能拿出来1万西藏人签名支持你的声明吗？混蛋东西一个个的！达赖喇嘛也不敢跟我说这话呀！你问他敢吗？你问问他敢吗？你凭啥说这话？你算老几呀你啊！一帮小骗子！西藏和新疆这些年就是被这种极端的民族主义、民粹主义把整个新疆、西藏人民给毁了。所以我们爆料革命绝不能被任何这种极端主义绑架，一绑架大家全毁掉。所以必须讲法治，必须有民主一切事情都必须不能是家长制，不能是搞什么英雄崇拜主义，必须按法按规则办事。动不动这个出来声明说，你算个屁！你算老几呀？你敢站出来直播吗？你做过任何事情吗？你给西藏人民给过一个馍，给过一碗水吗？不要脸的东西，我见太多了，一帮子西藏的欺藏贼。Milson 赵，哎呦，我得加上 Milson 莫赵我加上别给我玩这一套了，一帮混账东西！我最恨的就是口炮党，这帮东西，你算老几？你代表西藏，代表新疆，你算什么东西你算老几？你连饭都混不上，你还在这块代表西藏，你个不要脸的东西！西藏就是被你们给毁了。我告诉你，没有共产党以后，就你们这帮西藏贼也要应该受到惩罚。还有这种打着新疆人民的名义到处招摇传骗的恐怖分子，也必须加绳之以法，知道吗？这是我告诉西方国家的，不是说现在反共产党的新疆的极端分子和西藏的极端分子就是好人，恰恰的是他们是坏人，因为他们死了多少西藏、新疆人民。新疆人民、西藏人民，我们汉人都更加要小心这帮极端分子绝不允许他们绑架这人，这是滥杀无辜，都是一帮经济骗子，像郭宝胜这种假牧师，像这个袁洪斌、夏叶良、胡平、和平、韦石、孟维参、熊宪民这种人渣垃圾鸡翅潘还有这曾红那个烂仔不知道从哪捯饬出来一个这个不仁不祖不驴的东西我们一定要小心不要把任何民族绑架了。这些混账东西不值得一理的东西都是